间在言语中浮现，多想拒绝这苦涩的世界，灰色的天空，堕落的霓虹，我站在路口，迎着风雨不再闪躲，孤独的我想离开这生活，怎能把脆弱当作是种解脱，伤感的一幕剧中人是我，无法去触摸，只有散场的落寞。有谁能告诉我，你是否爱过我？也许这是结果，却为何如此的冷漠？你是否爱过我？你是否还执着？心痛的感觉，蔓延寂寞的我。却为何如此的冷漠？有谁能告诉我，你是否爱过我？心痛的感觉，蔓延寂寞的我。心痛的感觉，蔓延寂寞的老大爷，喊什么？鱼都让你吓跑了。老大爷，什么？你看见一个姑娘从这儿过吗？什么？你看见一个姑娘从这儿过吗？姑娘？啊？没看见。你找什么样的姑娘啊？十八九岁的，个子比我矮一点，脸圆圆的，眼睛大大的，听着倒像是我们家的小五。老大爷，请您帮帮忙想一想，他一个人昨天从家里跑出来，不知道上哪儿去了。他从来没有出过远门，要是发生什么事儿，那我可怎么办呀？好好的一个人跑出来，怕是逃婚吧？人家不喜欢你，干嘛非要娶她？谁说她不喜欢我？别说了，一个小姑娘敢半夜跑出来，肯定心里有别人了。小姐要是喜欢，两个铜板就给你。我没钱。我要一个风筝。五个铜板。能送我一个吗？哎呦，这是谁家的姑娘？
好了好了，送你一个吧。谢谢叔叔。好人做到底，挑一个吧。嗯，这个不好，这个也不好。白送你海鲜不好啊？你到镇上打听打听，我这可是祖传的手艺，再大的风吹不坏。可是我阿公哥哥做的风筝就是比你好。嗯，就这个吧。买包子喽，买包子喽，刚子弄的热包子喽啊！小姑娘，买包子吗？刚子弄的热包子呢。吃吗？坐坐坐坐坐，小姑娘，要几个包子？我走了很多的路，特别的饿。我知道吃东西是要花钱的，可是我身上没有钱，一分钱都没有，真的。没钱？看着有模有样的，原来是个疯子。疯子，疯子，疯子。我不是疯子，我以前生过病，可是现在好了。小妹妹，饿了吗？哎，吃啊吃啊。哥哥来喂你。吃吃啊，吃一口吃一口。吃啊吃吃吃啊，来呀来呀，我来呀。客官，吃点什么？一个铜板能买什么？大饼一个，面汤管够。来一碗吧。来喽，面汤一大碗。面汤。喂，什么事啊？看到一个小姑娘没啊？长得什么样的？在梳着两个小辫子，长得这么高。我没看见了。喝的不少啊，兄弟，要不要再来一碗？不，不要不要，那谢谢了啊。哎，这位大哥，麻烦向您打听一个人，一个小姑娘，脸圆圆的，眼睛大大的。这可多了，这正常姑娘一半是圆圆的脸，一半就是长长的脸了。啊，她不是本地人，衣服也穿得挺好的。在我这吃饭都是穷人。大哥，麻烦您再想一想。哦，对了，他是第一次出门，看人看东西都好像很新鲜的样子。哎呀，我哪有功夫看人？我又要做，又要卖，还收拾东西，从早到晚忙得连头都抬不起来。那麻烦您了。他本来脑子不好使，这天一黑会出事儿了。他是不是有点傻？傻？啊，对，
你见过他？嗨，你要总说他傻，我早就想起来了。他刚才来过，肯定是饿坏了，想吃东西，口袋里没钱，两眼直盯着我包子看呢。他人呢？走了。哦，对了，你看风筝还丢在这儿。是的，是的，谢谢了。星宇，你在哪里啊？星宇，我是阿坤呢。老板，老板，来了来了来了。老板您好。客官住店呢？不是，老板，我找人，找个小姑娘。没有没有。哎，老板，哎，老板，烦死人了，一天好几批，什么姑娘这么重要？老板，帮帮忙吧，镇上有人看见她了，请您仔细想一想，行吗？求求您了。就那么几间房，还是空的，你找什么找？不信你自己进去看看。耶，那姑娘是？星宇，累吗？走了那么长的路。嗯，不累。我也是。哦，烧饼。是吧？真香，还有你的汗味呢。慢点吃，别把我也吃进去了。你知道，我从来都没那么饿过。刚才我们路过那个河边的时候，我看见那群小鸭子。就想扑上去咬一口。那你为什么要偷偷的跑出来？不知道，你走了以后我就不知不觉的跟出来了。什么？你一直跟着我？没有，你往那边走，我就故意朝反方向走，想离得你越远越好。可是后来天越走越黑，越走越害怕，想回去追你，怎么追也追不上。那后来呢？后来我就摔了一跤，又累又疼的，怎么爬也爬不起来，然后哭着哭着就睡着了。知道吗？我醒来的时候太阳已经出来了，后来我就特别的高兴，知道为什么吗？我知道你一定会。瞎说，如果我不回去，怎么知道你走了？真的，我可灵了，就像上次你说要带我去江边，所有人都说你不会来了，可是我心里知道你一定会来的。那次你来了，这次不也来了吗？我上辈子一定欠你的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老觉得要发生什么事儿，我都到江边了，又跑回去了。
怎么样，我没瞎说吧？只要你想我，我能感觉得到。我知道你又在想我了。我去找些稻草给你当床。不要了，我靠在你身上睡觉就行了。冷吗？嗯。你的烧饼还没吃完呢。留给你的。我吃过了。你别骗我，你想什么我都知道。老爷，他见过小姐和陈子坤。你敢肯定？我也不知道他叫什么，就听见姑娘叫他阿什么。啊，对了，阿坤哥哥。佛祖保佑，只要他们在一起，我就放心了。哪儿来的？买的。那边有个瓜地，可多了。怎么了？不高兴了？我不是故意要偷的，我身上一分钱都没有了。不信你看，你看。我不是为这个，很甜。那为什么？我在想，要是我们两个能够永远都这样，该多好。永远这样，永远偷瓜呀。你什么时候回上海？什么时候都行啊，我听你的。真的？那当然，反正我也没有什么事儿。我要是说永远都不回去呢？那就不回去好了。阿坤哥哥，我不是跟你开玩笑的。我也没跟你开玩笑啊。我不会跟子怡结婚的。为什么？昨天在江边，也是这个时候，我突然发现，我真心喜欢的人是你。我喜欢你，我也喜欢子怡。跟子怡在一起我很累，跟你就不一样了。有什么不一样？让你高兴很容易。我现在就很高兴。所以我喜欢你。你再说一遍。我喜欢你。
我们往哪边走啊？只要跟着你去哪儿都行。可我们也不能这么走一辈子吧？为什么不能？我们走累了就睡，走饿了就偷瓜呗。我还真饿了，我们坐会儿。嗯。来。嗯。要哪个？这个。嗯。我们要是老这么走下去可不行。为什么？上次我从广州走回上海，一路上受罪受大了。可是我不怕受苦。我是男的，我不想让你吃苦。那好吧，那你说怎么办，我听你的。你想过回家吗？我不回去。为什么？你爸爸会着急的。不理他，谁让他对你那么坏的。其实他这样做也是为你好。我在家里什么都不能做，一点本事都没有。上次为了盯你的照片，把手都砸破了。你这手。嗯。下次再干这样的事，你找我。我要自己做，我要做一个有本事的人。星宇。好吧，你要是让我回去，我就回去吧。我们走吧。嗯。哥。你看那儿有这么一大片竹子，走过去看看。嗯，小心啊。慢点。咦，这么高的竹子啊，哎呀，哈。星月。嗯，我想好了，我们不回上海了。真的？嗯。我也不想做个没用的人。我有手艺，也有力气，我就不信不能让你过上好日子。嗯。看到没有？这么多竹子，这就是咱们的好日子。走。老爷，人都到齐了。啊。今天是少爷小姐大喜的日子，会有很多重要的客人，你们要打起精神，千万不能出任何差错。教堂回来以后，就是这个家的女主人，以后家里的事无论大小都要请示小姐。
起床。干嘛起这么早啊？丽君今天结婚，我是伴娘，还要赶去帮她化妆呢。哦。阿坤哥哥早。青雨妹妹早。来吧，洗脸。谢谢哥哥。哥哥昨天晚上睡得好吗？睡得好。哦，我的胳膊被你压麻了。哥哥。嗯。你说这个房子会有人住吗？我也不知道。反正先住下来再说吧。嗯，哥哥。嗯。我又饿了怎么办呀？又饿了。嗯。那等会儿，我再打点水给你做，清炖竹笋给你吃，怎么样？听着就好吃。那等会儿。嗯。我们的儿子总算结婚了。哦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哦，记住了，以后要是烫了手，赶紧抹耳垂，马上就不疼了。哎，真的，真灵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好吃什么呀？清水煮的，什么滋味都没有。你来坐。哎！只要是你做的，什么都好吃。我妹妹的嘴是越来越甜了，竹笋都变甜了吧？嗯。好吃吗？真绝了。你干什么呢？做我们的饭碗。碗？嗯。用它怎么盛饭呀？你呀、啊，什么都好，就是想事情直来直去，脑子不会拐弯。哎，青云，你看它像什么呀？
像修表的工具。呀，行啊，你不是挺聪明的吗？可是我们哪儿有表修啊？哎呀，刚夸完你聪明，又来了吧？没有表，咱们就不会自己去找啊。我已经想好了，我们今天都要镇上去，一家一家的问，我就不信找不到表修。再说，我们可以修表就可以挣钱了。哎，清月，嗯，你猜我们挣到钱，我先买什么？不知道。枕头，省得你老压我的胳膊。这边。爸。嗯。有点像丈夫的样子了。啊。别忘了戴戒指。你可以走了，一个小时以后我跟丽君出发。你先出去吧。还有什么事儿？有件事儿我一直想问你。婚礼完了以后再说嘛。不行，我都拖了好几天了，不想拖过婚礼。安琪的花店是你砸的？胡说什么呀，到底是还是不是？荒唐，我根本就不认识谁是安琪。你要是不承认，我就不去教堂。你敢？那你就试试。都是过去的事了，何必再提呢？这么说你是承认了？不都是为了你和丽君吗？你别说了，现在说什么都太晚了。放心，我在教堂等你。谁告诉你的？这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又伤害了一个好姑娘。别着急，咱们马上就好了。好了，看看多漂亮的新娘子呀。怎么了？不知道，我心里慌慌的，好像要出什么事儿。大喜的日子不许瞎想。其实这只是我一个人的好日子，他根本不爱我。你看你又在这胡思乱想了。不，他肯定深爱着一个女人，不是我，也不是安琪。那会是谁呢？不管是谁，我都愿意用我的一切跟他交换，换回英琪的心。这是天生的衣服架子，新娘的风头啊，刚让你给抢光了。哎，不知道英琪见到你，心里会是什么滋味？小姐要车吗？啊，不用了。要不，我还是换件衣服吧。其实，我本来就不应该去的。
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让你们久等了。其实我们也是刚出来的。哎，你是怎么了？都是我不好，刚才说错话了。我啊，真想把这场婚礼给搅散了。妈，千万别。放心，我只是随便说说而已。瞧你，多漂亮啊！那个李英奇啊，真瞎了眼。好了好了，我们上车吧。来，走。戒指放你这儿吧。啊！哦天哪，太漂亮了！你能来做我的伴郎，我真是太高兴了。不不不，高兴的应该是我。那天我真是昏了头了，自己都不知道说了些什么。我会记住一辈子。你说的对，反正我这辈子算是完了。英奇，你。回来都快一年了，能修好吗？你放心吧，我哥的手可巧了，没有他不会修的钟。别吹牛了，牛皮都快吹破了。好了，修好了。嗯。哦，真的修好了。怎么样，我没吹牛吧？嗯。我们有钱了。小妹妹，想买风筝啊？可以便宜点喽。我哥哥会给我做的。我们买点做风筝的纸吧。行啊，反正我们那边竹子多的是。我们再买点画画用的东西，可以做好多好多风筝。风筝？我们还可以卖风筝呢。这里啊，家家户户都会做风筝，谁买啊？我这几个都挂了几个月了，一个都没卖掉。我哥做的风筝跟别人不一样，可好看了。再好不也是风筝吗？小姐，恭喜啊，学姐，学姐恭喜啊，真好真好，真好真好真好。杜先生，阿赖他怎么样了？难为你还想着他。放心，他还活着。走吧。
老板。恭喜啊，祝你们夫妻恩爱，白头到老。谢谢。啊，请。您好，杜老板。您来了。你好。好久不见了。杜夫人。您好，恭喜恭喜啊。英奇啊，恭喜恭喜，相亲相爱，白头到老。谢谢。嗯，坐吧。来，见见我女儿吧。你好。祝你新婚快乐。谢谢。我女儿漂亮吧？当然漂亮。比起你的新娘子呢？妈，我能和你单独谈谈吗？谈什么？我在教堂外面等你。说吧，新娘马上就要到了。花店是我父亲砸的。你找我就为了说这个？不，我要由衷的对你说，我对不起你。你没有对不起我，你这对我就很好。我要走了。安琪，我是个懦弱的人，我不值得你爱。这不是你的错。伤害的不止安琪一个，还有个叫方子怡的姑娘。她和安琪不一样，她也要结婚了。她不会结婚的。你说什么？安琪，快点，新娘子已经到底下了。你先去，我马上就来。啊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你真想知道？中的夜晚，一回头熟悉的